就是要这种状态，把刚刚切好的那些给它搬进去，搬。现在就可以试试看。为什么试试看呢？你如果喜欢吃很甜的，你还可以加糖。然后我们就把它倒在这个模子里面，给它压平。然后我们给它敲一下，给它压平，然后敲一敲，放凉。然后我们找一个位置，放1个钟头就可以吃了。不管risotto你用意大利米、普通的米或是五谷米，都是要先炒过，再来加高汤，它才会香。所以我还是要加一点橄榄油，一点点的奶油。刚刚这个已经煮了20分钟的，哦，好香好香！煮risotto就是要有耐性。一点一点的加，你不是要好像煮饭这样子，一锅这样放过去，它就变成煮饭。好，我们把这个锅子给它热了之后，那这个米不要湿湿哒哒的来炒，不然的话它就吸收不到那个奶油的香，一定要先炒过。锅子热了，油热了，那我们的米就可以放下去。很特别哦，五谷米的risotto。那米呢是精制过的，它是很快熟的。然后五谷米也好，糙米也好，它的多了外面那一层硬壳，对身体很好，所以它煮的时间就可能会比较长了一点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就可以用刚刚在熬过的这个番茄酱汁，一瓢一瓢这样的放进去。等它快干的时候，再加一瓢，慢慢煮，慢慢煮。因为这个risotto上面我要加一点炒虾，然后我只要它的虾仁而已，所以呢，我要把它剥壳。炒虾哦，自己来剥成虾仁比较好。很多虾仁它很 Q 很脆，可能它是加了很多的红砂。然后我们买新鲜的炒虾回来自己剥，那这样比较安心。虾仁剥好，还要把它的肠泥割一小刀剥开，你会看到有一个肠泥，轻轻的拉出来，干干净净的。然后顺便呢，就是把这个虾子洗一下。等一下，这个虾子用奶油煎一下，放在risotto的上面，然后我用一点点的盐巴、胡椒，加一点橄榄油，稍微抓一下。等一下risotto快煮好的时候再来煎还来得及，因为虾子最快熟了，2-3分钟就可以煎好，所以我们先给它摆在一边，或是先放在冰箱里面。然后我们就继续把汤放进去，煮一个risotto大概是要25到30分钟。然后这个五谷的呢，今天就知道要煮多久了。已经过了30分钟了，我来试一下。8分熟了，刚刚腌好的虾子，我们加奶油，一点点橄榄油。锅子够热再放下去，不要锅子冷冷的，虾子放下去，那个虾子就不好吃了。不要忘记那个risotto哦，撒一点黑胡椒，然后就可以煎我的虾仁了。有声音了，好了，热度就够了。这边也不要忘记。那我觉得这个risotto已经差不多了，虾子给它翻面。如果你希望它更香一点的话，你可以加一点白兰地在虾子里面给它喷一下，给它稍微几滴烧一下。
香喷喷啦！risotto 好了，虾子也好了，然后去准备我的盘子，准备装这个 risotto。虾子金黄色的，有一点点焦焦，特别好吃。我看看我的 risotto 的状态，还可以再收干一点点，因为如果太湿的话，放在盘子里面，它就会摊开，而且它的口感也不对了。这个五谷米饭 OK 了，就可以摆盘了。刚刚才煎好的虾子，都给它排在上面，九层塔撒在上面。这就是我今天所做的五谷米 risotto。我把炖饭做好了，婷婷跟郭妈妈也到了。郭妈妈说，当时送婷婷去纽西兰是希望她学习独立，还好当时有 Kristen， 不然婷婷应该会待不住了。跟他们闲话家常，都忘了甜点，我还是赶快回去完成它吧。今天是带着很兴奋的心情来，因为妈妈一直就是在节目有看 Maggie 做料理，她很喜欢 Maggie， 所以可以一起带她来吃 Maggie 煮的菜，我都觉得很开心。我的巧克力蛋糕已经等我了，1个小时就 OK 了。然后呢，这个时候不是很好拿出来，所以有2个方法，你可以用刀子一个这样子把它切一切。我外加另外一个方法，就是来一个火枪，沿着这个巧克力的旁边稍微烧一烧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啪，它就上来了。然后来把刀子切蛋糕要切得漂亮。最懒惰的就是你把火开开，这边烧一烧，就会切得很漂亮。切所有蛋糕都一样，是不是很好切？是不是不用烤箱？放在盘子上面，这样还不够，去拿冰淇淋更好吃，加点水果也不错。2个草莓，放一球冰淇淋在旁边。先把这一盘摆好，然后草莓洗一下。来一点糖粉，在这里，在那个巧克力的表面加一点点，不用烤的巧克力蛋糕也可以做的美美的。这就是我为婷婷跟郭妈妈准备的菜单，有绵密可口的鲜虾番茄罗勒炖饭，还有香甜不腻的纯巧克力坚果蛋糕。谢谢你们 ，Cheers！ 这是五谷米做的 risotto 意大利菜，而且又健康，健康又养生。对，来，赶快请用，请用，请用。这个用了很多香料，去煮那个汤汁，去熬这个 risotto。今天吃的那个炖饭，我觉得那个味道很特别，而且是五谷饭，都是养生又健康的。那个虾呢，味道又新鲜，看起来又很吸引人家吃，真的是口感很好。最爱吃巧克力了，香哎，真的哦，真的啊，真的很好吃。今天料理其实我最喜欢的是那一道巧克力的蛋糕，有很 crunchy 的那个口感。然后也有很多的坚果，加上冰淇淋还有草莓，就是很适合夏天吃的一道甜点。这就是我用料理交到的新朋友婷婷跟郭妈妈。曾经是小留学生的婷婷，把她跟玩班游戏中学到的料理拿来跟我分享，让我想起小女生的家家酒，所以我设计了这个简单易学又美味的菜单。看
看他们两人都吃得津津有味，再次证明了美味料理也能简单、好玩又有趣。